紫色，爱情。紫色是爱情花。来，他没有买的，这个只在路上的。来，送给你，它干了。戴在耳朵这里的，拿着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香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涛。现在是5点多了，外面也下了雨，然后比较黑了。我们现在打算去市场买菜。我们今晚邀请江江去我家里吃火锅。做不好去我打你。好吃的。我们等吃潮汕牛肉火锅。我们等着去什么？去市场，然后再见啊。去市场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刚刚打算去市场，但是去市场半路就感觉雨的太大了，然后我们来这里会很脏，然后拍视频给大家看，给大家没有好看，然后回家很累的，他还要做饭，然后可能会很累吧？累吗？不累啊，但是下雨，但是很麻烦。对，很麻烦的，然后他也怕我们会脏的，然后我们就在路上看到一家 Jollibee， 你们可能没有习惯这个什么牌子吧？因为 Jollibee 像你们的 KFC 的，但是在越南 KFC 和 Jollibee 是2个牌子比较火，但是我觉得这家好吃一样啊。这个它叫什么？这个拍不了吧？可能等一会我们给大家看看。现在涛涛要去买炸鸡块了。买炸鸡块了。好的，看看江江想吃什么。你们看啊，下大雨啊。走吧。名字在这里的，然后有一个兔子。有个，好吧，走吧。我老师说这个花的，它是什么？这个有什么颜色？紫色。爱情。紫色是爱情花。来。他没有买的，这个只在路上的。来，送给你。它干了。戴在耳朵这里的，拿着吧。哇，好多人呐，爆满了，有点像肯德基，但是是另外一个牌子。好了，江江想吃这个面，江江想吃面是吗？江江想吃面，然后我想吃那个汉堡还有薯条的。然后再点炸鸡，它那个有鸡腿棒哦，对，它这里也有套餐。对，我们点2个面，点这个套餐吧，40块。点这个吧。然后还送了一个娃娃，点这个套餐送一个娃娃。跟他说不吃鸡胸肉，然后换成2个鸡腿的。Bàn ghép ở ngoài chân nhé. Để cho mọi người nhìn thấy không? 点的2份面，里面有2个鸡杂，然后你说你不想吃鸡胸肉，但我不想吃鸡腿。那我们要点2个什么妹妹的？这个。这个叫什么？换翅膀，鸡翅膀。鸡翅膀可以。给他们说，我只说的他们按照他那个做的。对，按照他们做的。对，好的。现在我们的鸡和面他们会慢慢带着。好的。
那我们就等着鸡块还有面。48。48是干嘛？因为我喜欢的40。哦，你喜欢的数字刚好是就是餐牌的位置，餐牌号，没有雨了，天气开始变冷了。冷吗？最近变冷了。冷吗？不冷啊。好的，小帅哥帮我们送过来，太感谢了。在中国是要自己去取的，在中国是要自己去前面取的。但是现在太多人了，太多人了。我们如果在这等了，会没有位置了。对。他们一般就是自己拿。好的。啊，我们还没有。还没有什么刀叉，我去拿吧。你把那个薯条拿过来。这个是什么？薯条。这个会比较麻烦，都不看。好的，我去拿刀叉。好了，现在拿好刀叉了，来，给你一个。没有叉。这是叉，这个是刀啊。叉尺。刀子啊。换了吧。拿的时候我就顺便拿了。这会脏的。放这边吧。OK。就我觉得可能是哪个国家也味道一样，不一样的。因为一个牌子是哪个不一样的，这边的 KFC 就是肯德基跟中国的不一样，味道相差太多了。我不喜欢吃越南的肯德基，不好吃，我吃过几次。我喜欢吃韩国的乐天，在越南，在中国我喜欢吃肯德基。肯德基 KFC 还有麦当劳。这个越南叫米。这个面开始是什么？有一个国家不是韩这个意面是吧？澳大利亚的。对，澳大利亚的。在中国人吃面喜欢用筷子吧？我们用习惯筷子了。来，有。哇，外面空气很好哦。撞一下看看。又看一下外面啊。车会来飞机的。对。摩托车哈。好车。对。摩托车。他们出门都喜欢，大部分都喜欢开摩托车，比较方便，是吧？这个可能是哪个在位置？因为有时候堵车啊。可以啊。这个跟没有，我在中国好像我很少吃到面，吃到这种面。饭的话比较多，在中国的饭，我在广州吃的话都是吃饭吧比较多。那个鸭腿饭，那个套餐很好吃，我经常吃那个最老板一个鸭腿饭，叫啥？港式烧鸭饭，肯德基也有一个套餐。等一下，这个给你。这样子的吃薯条冷的话，吃的话就软了，没有脆了。
可以，这个薯条可以。那几点了？现在要好了，现在又开始下雨了。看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吃完了，看。吃饱了吗？还想吃什么吗？想回家。想回家啦。在回去的路上遇到这家面包店，江说想买一点回去，早上我可以吃。好的，这边买面包的。这个全部都是自己做。好的。外面买的。好的。里面有一个这个三文治 ，OK， 拿。然后这个是有葡萄的，干葡萄的，里面有的这个，买一个这个甜的。可以。这个黑的，但是我觉得你可能不是这个比较甜。好的。你喜欢吃哪个？你也拿一些。我不喜欢，但是我给介绍一下吧。好的。这个大部分都是甜的。甜的，这个有一些咖啡店会卖这个，带回他们这里，然后卖给别人。客人。然后还有这个，这哪个好吃？好吃买嘛。这里还有很多。去外面一下，这个如果卖就自己拿的，另这个拿的，把这个拉了去。这一个吧。好的。等一下，我来拿。哇，这里好香啊！这种。这里是 House 韩国，像韩国，里面是熟悉。但是现在我们刚吃的，现在吃不了。对，明天可以吃吗？或者下次路过再买吧，买那些。你最然后吐的东西。不要。这个是披萨。你想吃吗？现在吃不了。买一个回去吗？明天可以吃吗？明天可以，但是没那么好吃了。好了，下次我们路过的时候，我们来买这个吃吧。然后去喝咖啡。哇，好多好吃的。哦，生日蛋糕啊。还有这种。你喜欢哪个？小的就这个。但是如果是我生日，我会点这个。好的。以前我的宝贝生日，然后我们点这个。好的，好吃是吗？好的。这个是我以前给你说那个白克拉的。好的。想买吗？想要拿一点放冰箱可以吗？这个。可以。买2个吗？买2个。好的。等我一下。回家。哦，还有韩国烤面包，法棍啊，这个是法国的法棍。江。2个太改。哈哈，他好开心啊！回去买，拜拜，那个地方也。这个全部都是自己做的。对。
健康、卫生。看看多少钱？刚才那个就是问我们有没有帮我们演配，帮我们什么？演演的。不用。好的，买完钱了 ，OK。看看，哇，好了，回家吧。然后现在去超市买点饮料吧。去吗？还是回去了？去，但是我想上厕所。想上厕所啊？那先上厕所吧。尿急了。没有。好了。你的包包呢？包包在身上。钱包。口袋里。走吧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点赞，还有关注，拜拜，谢谢大家。